国公主来龙国网恋奔现，一下飞机就开启了直播。看着机场内的豪华装饰，观众纷纷表示这是自己的国家。然而当伊万卡说出这是龙国时，直播间里的弹幕瞬间炸了。怎么可能？公主肯定是在骗我们！我每天看新闻，对龙国也是略有了解。听说那里遍地农村，甚至连茶叶蛋都是奢侈品。对啊，听说那里到现在还在骑自行车，连汽车都还没有。瞧了眼弹幕内容，伊万卡心里也有点隐隐担忧。她也听说龙国这个地方又穷又破又落后，可是她的网恋男友彬彬有礼，长得又帅气，带着些许的忐忑。伊万卡走出飞机场，目光所及之处皆是繁华的机场以及不远处的高楼大厦。她有些意外，媒体不是说龙国很穷很落后，根本没有高楼大厦，只有瓦房牛棚吗？跟随在她身边的助理霍普也被眼前的繁华所惊讶，把手中的直播摄像头对上建筑物，直播间的观众们顿时热闹起来。媒体上不是说龙国贫穷落后的只有瓦房牛棚吗？这是什么情况？毫无疑问，那机场是我们鹰将国的设计师去设计建造的，所以才能有如此规模。伊万卡下了舷梯，跟助理一起搭乘引渡车前往航站楼。一想到就要快见到他的初恋了，伊万卡就莫名的紧张，生怕自己给初恋的印象不好，不断的询问助理霍普：“我脸上的妆容没花吧？我这身衣服他应该不会嫌弃吧？你再帮我找找，我还有什么没有考虑到的地方？”霍普有点无奈，他的女老板太恋爱脑了，她可是他们鹰将国的公主，长得又那么的美丽动人，怎么可能会有男人会嫌弃她？他劝解道：“放心，老板，你已经做得很完美了，他不会嫌弃你的。”这对话一出，立马在直播间引起轩然大波。什么？我的天！伊万卡公主，你这是要去龙国见人？龙国人都是面黄肌瘦的，有什么好见的？请告诉一下，那个他是谁？你居然还担心被嫌弃？伊万卡看到弹幕的提问，真诚解释道：“我这次千里迢迢赶来龙国，就是为了见我的网恋男友林修远。他不是面黄肌瘦，长得可帅了，等会你们就知道了。”直播间立马炸开了锅。伊万卡公主，你到底是哪里想不开？难道是我们鹰将国的男人不能满足你吗？你要千里迢迢去跟一个龙国人奔现，见到直播间的观众竟然在诅咒林修远。伊万卡一下子恼怒了，我不允许你们这样说林修远，再让我发现，我拉黑你们！他也没有继续跟这些人纠缠下去，快步往出口的方向赶去。他知道，只有等到真正见到了又高又帅气的林修远，这些人才会老老实实的闭嘴。另一边航站楼出口接机处，你手捧一束花，内心有些忐忑的来回走动。你是个穿越者，跟伊万卡网恋之后，虽然他从来没有坦白过他的家庭背景，但那名字相貌不可能有错，他绝对是被称为地球球花某普的女儿。那背景、那容颜、那身材，无疑不再给人巨大的压力。但你没有因此自卑，身为穿越大军中的一员，身高190厘米，颜值赛过彭于晏，最为重要的是，你还绑定了龙国名气系统，只要能够帮助提高龙国的名气，就能够获得名气值，从而在系统商店中购买一些外挂般的物品。伊万卡来到接机出口，见到的是密集的接机人群，他忐忑不安地寻找你的身影。助理霍普的摄像头聚焦于接机人群，直播间的网友们见到如此热闹，顿时议论纷纷。龙国人不应该都是面黄肌瘦、瘦骨嶙峋的吗？这看起来怎么跟媒体上报道的不太一样？这接机出口也太干净了吧？怎么看起来比我们鹰将国的还要干净？简直太不可思议了！这跟媒体报道的不太一样啊！伊万卡张望了好一会儿，终于才见到了那个帅出天际的你。两人目光交接的那一刻，伊万卡热泪盈眶，他不远万里赶来，终于见到这个心心念念想着的男人了。他飞扑过来，迎接他的是你宽阔的胸膛，你单手就把扑到你身上的伊万卡抱住，两人激动的原地转了360度。你刚把伊万卡放在地下，他就情不自禁的踮起脚尖，把温润的裂唇送到你的嘴边。霍普一直在跟拍，外国网友目睹了这一切，全都疯狂了。上帝啊，我看到了什么？如果我记得没错的话，这可是伊万卡公主的初吻啊！天啊，她的初吻竟然被一个龙国人给夺走了。送完初吻，伊万卡面露红晕，凑到你耳边轻语：“林，终于见到你了，我想把我的第一次交给你，一刻我都等不及了。”跟拍的过程，声音也全都毫无保留的传播出去。外国网友听到这一切再次炸锅，凭什么？那个龙国人凭什么？不过就是长得高一点、帅一点。快点放开我们鹰将国的公主伊万卡公主，你可不能被她帅气的外貌给迷住了。他们龙国可是糟糕透了，又穷又落后，那里连温饱都成问题，你一定会后悔的。他们的治安极度混乱，非常的不安全，你一定会厌恶那里。求你快回来，不要待在那个龙国人的身边，求你了，我的公主！伊万卡松开你，留意到他直播间那疯狂刷屏的弹幕，脸上露出些许歉意，看向你说道：“林，我平时就喜欢直播，你不会介意吧？”瞧见直播间里10万加的观看人数，你眼前一亮，原本正愁着没有途径传播龙国的风采，现在这不是来了？当然不介意，我也喜欢开直播。你把手中的玫瑰花交给伊万卡，拉上他温软的纤手，走，我先带你们离开机场。伊万卡抬头看了眼指示标志，指向的是地铁乘坐方向，问道：“我们去乘坐地铁？”你看向他解释道：“对，乘坐地铁很快，一会儿就到市中心了。”伊万卡却有点抗拒，看起来不太想乘坐地铁。你表情疑惑的看向他，你是不想坐地铁吗？伊万卡心里很是抗拒，但是不想扫你的兴。没有，你带着伊万卡和他的助理霍普走进地铁。外国网友见到这一幕，顿时又热闹了起来。天啊，龙国不是只有自行车吗？居然还有地铁，真的假的？现在都21世纪了，魔都作为龙国的一流城市，有个地铁还是可以理解的，但设计肯定是出自我们鹰将国之手。随着伊万卡深入到地铁站，想象中的脏乱差，到处都是流浪汉的场景并没有发生，反倒是干净如洗，一尘不染。直播间内外国网友见到这些，又开始变得不淡定了。这不可能，绝对不可能！龙国的地铁怎么可能比我们鹰将国还要干净崭新？这只是地铁站的外面，并不是里面，里面肯定是脏乱差的，绝对是他们为了吸引游客而做的表面工程。你瞥了眼外国网友在直播间的弹幕，只是微微一笑。地铁列车很快就进站了，你领着伊万卡和霍普坐入列车，干净的车厢环境令伊万卡再次眼前一亮。这乘车环境简直就跟他乘坐的私人专车差不多。车厢内有不少人，但都很安静，各自坐在座位上，有的在看书，有的在听歌，有的在闭目养神。外国网友见到这些绝佳的地铁环境，再次惊讶了。这列车这么干净，不可思议！龙国不应该是个连地铁都没有的落后国家吗？
怎么会有这么好的地铁列车？真是刷新了我的认知。好安静，简直就像是在图书馆，太神奇了。这跟官方媒体报道的简直就是两个极端，究竟应该相信哪一个？列车开启，噪音声很小，这平稳的轻轨又让伊万卡忍不住惊讶了一波。列车丝滑无比，丝毫让人感受不到颠簸。就在他习以为常的认为网络信号要变差时，他却又意外的发现直播还在畅通的进行，没有一丝一毫的网络卡顿。外国网友很快也察觉到了这一点，网络信号居然没有断开，太神奇了，简直令人难以置信。龙国不该是个又穷又落后的国家吗？怎么我所幻想的一切都在龙国这里出现了？你瞧见外国网友开始有些观念动摇的弹幕，依旧只是微微一笑，转身看向伊万卡，走，我带你去欣赏一下列车的驾驶舱。伊万卡一脸好奇跟着你走去，一路在车厢内穿行，目光所及之处皆是干净、安静和清爽。很快他们就到来了驾驶舱的位置，乘客车厢和驾驶舱隔着一层玻璃，那却能够很清楚地看到驾驶舱的一切。令伊万卡惊讶的是，驾驶舱内竟然没人，这列车竟是自动驾驶的。外国网友见到这一幕再次震惊，天啊，请告诉我这一切都不是真的，这列车竟然是全自动驾驶的，就算是在鹰将国，我都没有见到过这种全自动驾驶列车。随着直播间弹幕的飙升，你也惊讶地发现，沉寂了很多天的系统提示音再次响起，恭喜名气值加100，恭喜名气值加100，当前名气值18000，可兑换奖励身体素质翻倍。以前你的名气值从来没有破千过，没想到通过伊万卡的直播间，竟然这么快就破万了。你兑换了身体素质加倍，回想到他之前对你说的那句话，鹰将国的人那么狂野，没有良好的身体素质，恐怕很难征服。兑换奖励后，你能够感受到整个身体充满了一股力量。下了地铁，伊万卡还处在震惊的恍惚之中，有种不真实感。从现在的情况来看，龙国非但不是官方媒体宣传中的那种贫穷国家，反倒是跟鹰将国相差无几的富国，甚至很多基础设施还要好于鹰将国。外国网友见到这一幕，却依旧不服气，不过就是一条地铁嘛，这谁做不出来？举全国之力弄出一条高质量的地铁，这根本算不了什么。龙国人极为蛮横无理，到处都是小偷和抢劫，他们的治安差得一塌糊涂，晚上根本没有人敢出门，他们马上就要离开地铁了。一到地面城区，你就会发现雾霾遮天，到处都是流浪汉，城市角落堆满垃圾，甚至是没有高楼大厦，只有瓦房和牛棚。伊万卡留意到你也看到了那些弹幕，露出歉意的说道，抱歉，你们龙国在我们这些外国人眼中就是这样。你却不介意说道，没关系，他们会逐渐改变想法的，走，我们先离开地铁站。没多久，你们就来到了地铁站的出口，出来之后所见之物，想象中的土砖瓦房一点都没有，几乎都是磅礴气派的高楼大厦，马路更是极为宽大，都是5个车道可以并行的超大马路，还有那天空蔚蓝蔚蓝的，干净的就像用海水洗过一样。行驶在车道上的汽车川流不息，其中不乏那些昂贵的超级跑车。伊万卡目瞪口呆，情不自禁地说，这也太好了。霍普看到那一切，也忍不住在那里跟伊万卡诉说，虽然有点不可置信，但这里现在看起来真的比我们那里好。伊万卡点头表示赞同，他们那里的高楼大厦也不少，但在街道上却满是流浪汉，还有他们搭起来的帐篷，有一些地方还有瘾君子像僵尸一样走来走去。外国网友们跟随着镜头看到了这些景象，直播间更是一下子变得热闹非凡。天啊，媒体里不是说龙国的天空阴霾遮天蔽日吗？现在看起来怎么这么蔚蓝，这么好看，简直就是像画中的场景。八嘎，我们樱花国实名请求出战，不过就是街道干净一点，我们樱花国能完胜。你瞧见那弹幕没有过多争辩，因为名气只代表一切。接着你带伊万卡来的地方是一条繁华街，人来人往，极为热闹。坐飞机这么长时间，饿了吧？我先带你们去吃点东西。你拉上伊万卡温软的小手，带着他走入熙熙攘攘的人流。伊万卡小姐，龙国没有什么好吃的，我们棒子国有好吃的泡菜，你可以来我们棒子国尝一尝。我们樱花国有无比美味的人体寿司。伊万卡小姐，我们樱花国实名呼唤你过来。你领着伊万卡走进一家帝都烤鸭店，店内干净又安静。你点了一份帝都烤鸭，很快厨师就把烤鸭送到桌子上了。烤鸭被切成肉，一盘皮一盘，还附带大葱黄瓜酱料。伊万卡见到这金黄色的烤鸭，第一眼就被吸引了，那香味更是让他们想要流口水。你教着伊万卡帝都烤鸭的吃法，拿起卷皮放上几块烤鸭大葱黄瓜酱料，最后包裹起来放到嘴巴里面吃。伊万卡学着你的样子做起来，一口吃下去，眼睛就开始发亮，好吃，非常好吃。他忍不住又开始吃第2份，并示意助理霍普，霍普你也试试。霍普也不客气，跟着伊万卡一起卷烤鸭放到嘴里吃。直播间外国网友见到他两不下来的嘴，以及那超级享受的表情，瞬间就炸开了锅。虽然我不喜欢龙国，但我从未见过伊万卡小姐如此狼吞虎咽，看起来真的很享受。那烤鸭可能很好吃，突然有点想尝试龙国帝都烤鸭了。棒子国你那里离得比较近，请帮忙代购一份。我棒子国严正声明，那烤鸭是源自于我们棒子国，龙国做的再好，那也是抄袭我们棒子国的。吃着吃着，伊万卡就已经饱了，盘里还剩下2小份烤鸭。他示意霍普1人1份，但霍普却表示他太饱了，吃不下了。伊万卡示意自己饱饱的肚子，微微一笑，我就吃1份。他卷起第1小份烤鸭吃下去，脸上满是享受。本来想要停下，但看到盘里还有1小份烤鸭，咽了咽口水，又下手去吃最后剩下的那份小烤鸭。吃完后才心满意足地表示太饱了，吃不下了，吃不下了。直播间的外国网友酸了，真的有这么好吃吗？伊万卡小姐看起来都吃撑了，你征询伊万卡的意见，还吃不吃？我可以再点下一份美食。伊万卡连忙摆手拒绝，脸上忽然升起一些红晕，说道：不吃了，我们今晚还有更重要的事，吃多了就不好了。你心神领会。好，那我们现在去订个酒店。直播间外国网友惊讶地张大了嘴巴，阿西巴，龙国小子，你给我住手！混蛋！
伊万卡小姐可还是第一次，你绝不能做那种混账事。伊万卡小鸟依人般跟在你身边，看起来就像是龙国的小媳妇，娇羞含蓄。你可不管外国网友的歇斯底里，脚步轻快，就近带着伊万卡进入了一家高档酒店。直播间里，龙国小子，我求求你放过伊万卡小姐，无论你想要什么我都答应你，只求你放过伊万卡小姐，我给你跪下了。登记结束，你们就一起上了楼。伊万卡也示意霍普把满是戾气的直播间关掉。另一边华盛顿，鹰酱主播约翰叼着薯条啃着汉堡，兴致冲冲的剪辑视频。他是伊万卡的粉丝，今天本来只是感兴趣看了一下伊万卡的直播，没想到竟吃到那么大的瓜。伊万卡直播中看到的龙国跟官方媒体宣传的根本就不一样，这些视频还是从伊万卡的直播中截屏下来的，可信度毋庸置疑。他相信把这个视频发出去，必定能引来极大的流量。约翰把龙国魔都恢宏大气的机场、干净明亮的地铁、川流不息的车辆、鳞次栉比的高楼，让伊万卡吃的停不下来的帝都烤鸭，全都剪辑到一个视频里面，配上一段文字。官方媒体报道中的龙国是假的，真实的龙国繁荣昌盛堪比鹰酱国。发布完视频，约翰喜滋滋的等待视频爆火，每隔几分钟他就忍不住看一下，观看人数迅速飙升，点赞转发以指数的方式递增，视频下面的评论更是爆炸了。天啊，视频中的美人是我们鹰酱国的公主伊万卡吧？她怎么去龙国了？这真的是龙国吗？不可能吧？会不会是棒子国？龙国就是一个发展国家，绝不可能如此繁华。那地铁，天啊，比我们鹰酱国的好太多了。相比之下，我们鹰酱国的地铁就是一坨屎。约翰看到评论中还有不少人在怀疑视频的真实性，他忍不住在心里大骂蠢货。这可是鹰酱国公主伊万卡的直播视频，现场直播还能有假，但这却不影响他极好的心情，因为这个视频以一个不可思议的热度传播开来，他的粉丝数也在不断的猛增。看着短短半个小时的时间就让他涨粉好几万的短视频，约翰忍不住赞叹：龙国真是个好国家。看到视频火得如此顺利，他为了奖励自己，拿来了一瓶上等红酒，打开小酌。他一边喝着红酒，一边点开视频，准备欣赏自己的成就。本来是想要瞧看迅速往上猛涨的点赞数，但点开之后却惊讶地发现视频被下架了。沃德发！约翰忍不住口吐芬芳。他点开视频被强制下架的原因，含有危害鹰酱国安全相关内容，未通过本次审核，请完成视频信息修改。约翰忍不住又骂娘，这视频是鹰酱国公主伊万卡直播录下来的，不过就是真实反映了一下龙国的现状，这就危害鹰酱国安全了。法克，我就不信邪，你下架一个，我发一个。约翰把原来剪辑好的视频配上不一样的文字标题，伊万卡小姐在龙国的直播视频，龙国风采震惊外国网友。再次发布，鹰酱国纽约，著名作家威廉躺在床上烦闷地刷着短视频。他去过龙国那边旅游，见识到龙国的繁荣之后，一直想要把龙国的真相告知鹰酱国的世人，只可惜鹰酱国以危害鹰酱国安全为由，从不允许他发布或发表关于龙国的真相。随手刷着短视频，忽然他看到了约翰发布的短视频，这令他眼前一亮，连忙点开，在视频中见到龙国的真实一面。威廉连忙点赞下载并转发，配上一段文字标题：鹰酱国公主伊万卡亲自在龙国直播所见所闻。视频中的一切都表明，龙国已经超越了我们鹰酱国，而我们的鹰酱国人还一无所知。他知道这样的短视频存活不了多久，但还是去尽自己的微薄之力，顺便去搜索出伊万卡的账户，并点击了关注。威廉又把那个下载下来的短视频转发到某一社交聊天群，下面跟着一条消息：这是伊万卡公主在龙国直播时所见所闻。龙国的风采根本不是官方媒体所污蔑的那样，希望白宫能够还国人真相，积极向龙国学习，努力打造一个更好的鹰酱国。威廉所转发到的聊天群都是跟他志同道合的伙伴，他们纷纷点赞，并把威廉的视频转发出去。此时鹰酱国各地类似于约翰和威廉这样的人还有许多，他们制作分享的那类视频越转发越多，正在网络上形成一股席卷之风。另一边，鹰酱国安全局网络安全负责人卡梅伦怒气冲天：后里线，为什么一下子多了这么多关于龙国的视频？伊万卡小姐这是怎么回事？这种事情能够直播吗？真是一点脑子也不长。立即则将相关短视频全部下架。龙国的繁荣绝不能让我们鹰酱国公民知道。工作人员刚打完电话，另一边负责监听的亚历山大又惊呼道：科长，不好！现在不仅是在短视频平台，连普通社交聊天群中也出现了，并且被大幅度转发分享和下载。卡梅伦听到这些更是火冒三丈，立即责令相关企业全部下架相关短视频，并禁止发布。亚历山大却有点为难，科长，这里面涉及到的企业有点多，几乎所有社交软件上都出现了这些短视频。卡梅伦怒不可遏，全部通知到位，绝不能让鹰酱国公民发现龙国已经富强起来的真相。亚历山大正要罗列涉及企业，这时却又发现了什么，惊呼道：科长，油管上也出现了相关短视频，并大幅度转发，现在已经是全网转发分享，就算我们全面封禁，他们也会在私底下交流，局势已经失控。卡梅伦骂骂咧咧，连忙走去拨通白宫的电话，沟通结束，又回来下达命令：总统先生勒令，尽最大的努力全面封禁白宫总统先生办公室。某普脸色铁青，伊万卡怎么回事？他一点大局意识都没有，难道不知道不能让我们鹰酱国公民知道龙国已经繁荣富强起来的消息吗？接着指示秘书前去拨通伊万卡的电话，好几分钟后，秘书才回来汇报：总统先生，伊万卡小姐不接您的电话。某普怒气冲冲，不接电话？她现在还在龙国吗？对，从收集到的资料来看，她找了一个龙国男友，此刻应该正在龙国魔都的某一酒店里发生那种不可描述之事。某普满脸震惊，什么？伊万卡以前从未谈过恋爱啊！秘书略显尴尬，他是通过网络认识到了那个龙国男人，并千里迢迢赶赴龙国奔现。某普沉思片刻，想尽办法联系上伊万卡，把他给我叫回来，顺便把他的短视频账号禁言，绝不允许他再发布任何直播。总统先生，我们这样做会不会引起更大的舆论？毕竟伊万卡小姐可是拥有上千万粉丝的人物，就这么把他禁言了，他的粉丝肯定会有意见。某普想了想，觉得也是，改口说道：那就不封他的账号了，但你们要想办法联系上他，通知他绝不能再发布关于龙国的直播。对于那些已经上传到网络上的视频，通知有关部门全力下架压制，绝不能让
让他引起任何的风波。某普登上网络翻看个平台的热点榜，没有看到关于龙国的新闻，但伊万卡却依旧登上了热搜榜榜首。内容是英将国公主伊万卡网恋龙国男子，千里奔现共度良宵。某普忍不住骂娘，一群蠢货！这样的消息，安全科的人怎么不知道压下来？另一边，龙国魔都霍普起床之后睡眼惺忪，本来他这个人睡眠就浅，再加上昨晚隔壁房间伊万卡一晚上的叫声，让他几乎都没怎么睡。他洗漱完毕，打开伊万卡账号，开启视频直播。虽然伊万卡是英将国的公主，但很多时候观看他直播间的人数并不多。为了让直播的时候人多一点，霍普往往都会提前帮伊万卡先直播一小会，预热一下直播间，让观看人数多一点。他刚打开直播间，就有很多人涌了进来，趋势比以往要猛。就在他以为人数2、3千已经是天花板时，但观看人数却很快就破万，并以飞速上涨的趋势攀升。最后令他呆若木鸡的是，短短不到5分钟的时间内，观看人数竟然达到了10万加，这种盛况以前从未出现过。直播间的弹幕也很热闹。霍普小姐，昨天你们视频里的繁华龙国是真的吗？龙国的地铁真的那么干净吗？龙国的支付方式真是刷脸支付吗？他们的街道上真的一个流浪汉都看不到吗？看到这一连串询问的弹幕，霍普忽然有点明白了，应该是有人把他们昨天直播的内容录制下来，发到社交网络平台上，然后引起了一定的热度。霍普很真诚地解释，昨天的直播都是真实无滤镜的，没有任何东西造假。龙国的繁荣很出乎人意料。说着他打开窗户，把摄像头对着外面望不到头的高楼大厦，你们看，这完全就是一座一流的现代化都市。到了晚上更是变得灯火璀璨。接着他举着摄像头把他居住的豪华套房扫了一圈，他们的酒店也是顶级的。直播间外国网友热闹非凡，我的天，龙国已经发展成这样了吗？怎么我看新闻都是龙国是一个贫穷又落后的国家，公民还在绑着辫子，连工业化革命都还没有开展，这些建筑在现在的时代哪个国家没有？也不过如此。龙国人也就只会跟风建个房子，他们只会模仿，没有丝毫创新能力，他们的科技落后世界100年。霍普忽然想起了什么，微笑着说道，我带你们去看一个有趣的小家伙。他去打开房门，在铺着红地毯的过道里扫了一圈，正好看到一个小机器人在送外卖，他连忙跟过去，笑眼盈盈地介绍道，这是酒店可爱的小机器人，它能够根据客人的需求把食物送到房间。霍普全程跟拍，小机器人自动扫描，从售货机里取货，走到客人的房门前，拨打客人房间的电话，等候客人出来取餐，礼貌地说一声拜拜，然后离开。直播间里的观众再一次被刷新认知，我的天，龙国已经发展到这个地步了吗？我已经在考虑什么时候订机票去访问一下龙国了。我去过龙国，这确实是真的，而且很普遍，跟媒体中宣传的完全不一样。龙国比我们想象中的都要强大美丽。对于直播间网友的评论，霍普并不感到意外，他昨天刚来时也是这么震惊。霍普接了个电话后，对着直播间的网友解释道，伊万卡小姐起床了，我们现在去迎接我们直播间真正的主人。直播间里哀嚎一片，天啊，最残忍的帷幕要被揭开了，希望事情不是我想象的那样。霍普小姐，请你告诉我，伊万卡小姐昨晚和龙国那个小子是分开睡的，龙国男人不行的，他绝对不可能满足伊万卡小姐，如果真的发生那种事，龙国男人绝对会被嫌弃。霍普去摁响了伊万卡的门铃，没一会儿，伊万卡就和你先后从房间里出来了。伊万卡容光焕发，倍儿有精神，脸上是掩盖不住的幸福，你一脸平静，一副胜券在握的姿态。直播间里众人满脸惊讶，龙国男人不是不行吗？他是如何征服我们强悍的伊万卡公主的？令人难以想象。伊万卡留意到了霍普的睡眼惺忪，关切地问道，霍普，你没睡好吗？霍普丝毫不掩饰，当然，你昨晚上叫了一晚上，我睡在你隔壁能睡得好吗？此话一出，伊万卡瞬间不好意思了，抱歉，都是林太厉害了。直播间里，法克，龙国男人真有这么厉害？不可能，绝对不可能！龙国男人不可能比我们鹰将国厉害。你瞧了眼直播间的弹幕，微微一笑。从系统里得到身体素质强化之后，征服伊万卡那简直轻而易举。接着你们离开酒店，走在街道上，街道上干净如洗，天空湛蓝如海，微风吹拂而过，让伊万卡忍不住展臂拥抱。起风了，真好！直播间外国网友又开始酸了，这街道上居然没有一个流浪汉，真是不可思议！这样干净优美的现代化都市，很难想象居然是龙国的。进入步行街，人流变得多起来，你走在前头带路。当看到有执勤的军人从步行街经过时，你毫不犹豫朝着那个方向带路。那些军人步伐统一，英姿飒爽。街上有好几个小孩子见到了，不自觉跑过去给他们敬礼，他们也很礼貌地表威。伊万卡见到这一幕满脸惊讶，在鹰将国，军人见到这样的小孩根本不可能理会，甚至只走过去把小孩们踢倒。霍普眼前一亮，把直播的镜头对准那一幕，龙国军人不仅给小孩们回礼了，遇到行动不便的老人也都自觉地改变自己的行进方向，给老人让路。直播间又一次热闹起来。天啊，虽然我一直很不看好龙国，但这次真的让我破防了，好美的画面，太感人了。伊万卡被惊讶的久久不说话，就站在后面默默地看着，这样军民一条心的画面在鹰将国绝对不可能看到。这时系统提示音再次响起，恭喜名气值加100，恭喜名气值加100，当前名气值34000，可兑换奖励最件数或寿命加10，寿命10年。这虽然看起来多，但你现在正值年轻，寿命还是不太需要。于是你选择了最件数，选择结束，脑海中便冒出大量关于最件的知识，就好像之前这些东西被遗忘，现在忽然想起的一样。你带着他俩进了一家小店面的早餐店，满目琳琅的早餐种类看得他俩眼花缭乱。你给他俩选择日常吃的葱油饼、油条、豆腐脑、胡辣汤。直播间外国网友见到这些朴素的早餐，纷纷吐槽龙国美式不过如此，这早餐也太简陋了。龙国小子居然带我们鹰将国的公主去这么小的店，真的太气人了。你看到这些弹幕，只是微微一笑。伊万卡带着好奇心尝了一口胡辣汤，只是一口下去，那酸爽的感觉就立马令他品尝第二口。仅是一小会儿，那一整碗胡辣汤就被他喝完了，并感慨道：“这也太好喝了吧！”直播间外国网友又变得热闹，这汤真的这么好喝吗？伊万卡公主看起来很享受。忽然我也想去龙国喝一碗胡辣汤了，虽然不想承认，但龙国早餐的种类好多。
这胡辣汤是从我们棒子国这里偷学过去的，没什么了不起。我们棒子国的泡菜才是这个世界上最好吃的美食。从早餐店出来，伊万咖主动提出，林修远，带我去试一下你们龙国的服饰。果然，爱衣服就是女人的天性，不管哪个国家的都一样。你当然不会介意。龙国服饰缤纷多彩，是弘扬龙国文化的一个亮点。你在地图上搜了一个捕风摄影店，滴滴叫车，地点我已经选好了，我叫了一辆无人驾驶出租车，一会儿就到。伊万咖怀疑自己听错了，无人驾驶出租车就是在鹰将国，他都没有听说过这玩意，你却肯定的点头，你没听错，无人驾驶出租车很快就到。直播间外国网友一顿嘲讽，龙国这小子是不是在做梦？无人驾驶出租车，我们鹰将国都没有，他们怎么可能有？无人驾驶技术必须要有完善的交通工具、先进的5G 网络和良好的交通意识，这些不可能在龙国全部已经实现。你瞧见那些弹幕，一副胜券在握的姿态，有些人非要对过来打脸，那也是没有办法的事。没一会儿，出租车就到了。伊万咖霍普特地去瞧了眼驾驶座，就是没有人。你在车门密码锁处输入手机尾号4位数，打开车门，示意伊万咖霍普上车。直播间外国网友见到这一幕，纷纷惊呆了。天啊，竟真的是无人驾驶！怎么可能？我们棒子国都还没有普及的技术，龙国居然已经普及了。龙国不可能有这种先进的技术，肯定是他们急于求成，技术还没有成熟就擅自推广。这自动驾驶的安全性肯定极差。车内空间宽敞，座椅后背配有大屏幕，你点击出发，出租车便启动出发。大屏幕上实时显示路线行进情况，车辆平稳的行进，遇到前方有车会主动避开，遇到红绿灯也会主动停下。最开始乘坐的时候，伊万咖被直播间的弹幕影响，还是有点担忧的，担心这无人驾驶出租车安全性不完善。随着这车平稳安静出行，他逐步适应，才发现这比有司机的车辆还好，平稳无声，几乎感受不到任何晃动。伊万咖笑着说道：“这车很好，尤其适合不喜欢说话的人群。”霍普盯着屏幕中汽车行进的路线图，周边的车辆障碍物全部都显示了出来，车辆行进路线随时更新规划。看着这行进路线，能给人带来安全感。直播间炸锅般的热闹，我棒子国实名不认同，这车辆肯定是有人在远程操控，这展现在眼前的现实令我难以接受，我实在接受不了龙国居然走在了我们日不落帝国的前面。随着出租车行进，能看到的还有道路两旁干净的街道，绿色的植被大范围覆盖，无论走到哪里，整个城市看起来都是非常美丽的风景。不用看弹幕你都知道直播间里又开始酸了，你只是微笑着看向窗外，脑海里不断想着系统的提示音，名气值加100，当前名气值33000，可兑换奖励，个人网络信息绝对安全，你兑换了个人网络信息绝对安全。当前你正在通过伊万咖的直播向全世界告知龙国已经崛起起来的真相，这势必会触及到鹰将国的逆鳞，他们的反击随时可能会到来，这时候安全个人网络信息就显得尤为重要。无人驾驶出租车到达地点，下车后往四周一看，又是绿色覆盖的街道，给人的感觉就像是在公园。直播间内，外国网友还在对无人驾驶出租车无限感叹，在鹰将国任何城市都无法想象这一点，即使是在富裕的城市，对于年老不会开车的人来说，鹰将国真的需要这个。来到古风摄影店，老板娘很热情地带着你们进入服饰库，满目琳琅的龙国服饰，看得伊万咖霍普目瞪口呆。这是我们龙国的汉服，这是我们龙国的唐服，这是我们龙国56个民族的民族服饰。老板娘介绍完，看着伊万咖不知道如何选择，便领着他到客厅里，里面有个大屏幕，打开大屏幕，老板娘介绍道：“你们不知道如何选择，可以看一下这几个介绍短视频。”你示意伊万咖入座，霍普把摄像头固定对准大屏幕，坐在伊万咖身边，看着屏幕里各种各样精美绝伦的服饰。伊万咖和霍普忍不住惊叹无嘴，天啊，龙国的民族服饰居然这么漂亮，而且还有这么多种类。直播间瞬间又热闹了起来，如此惊人，龙国的民族服饰如此漂亮。以前我一直以为龙国人都是留着辫子，为人呆板木讷的，现在我发现我错了，他们的文化是灿烂的，每个民族服饰都很好看，很有特色。我来自越南，但我们看起来像龙国的一个部落。大屏幕上的短视频还在持续，一个留着长发的女孩面对着深色窗帘走去，转身把手掌往下压的刹那，场景变换，变成了一个以白色为主基调的华丽服饰，那是龙国的朝鲜族。此短视频一出，外国人的评论瞬间闹翻了，棒子国的人从龙国这里偷走了他们的服饰，拜托，这服饰是棒子国的，哈哈，我真不敢相信你是怎么好意思说出口的。棒子国曾经可是龙国的一部分。有趣的事实，如果你从棒子语中去掉所有的汉文词汇，实际上会把它们静音。我试着解释一下，现在大部分棒子国的人都不懂汉文，但实际的他们的历史基本都是用汉字写的，可能现在棒子国的人对他们的历史学的还不够深，导致大部分棒子国的人对自己的认知存在偏差。华丽的民族服饰变装短视频还在继续，但直播间外国网友却演变成了一场骂战，棒子国的人被集体围攻，看得你也兴致冲冲。没多久，大屏幕上的内容就切换到了下一个，一出场就是汉服婚礼服，凤冠霞帔。一个婚礼的场地上，一个雍容华贵的女人穿着红色礼服，拖着长达10里的红色长裙，款款走向婚礼的舞台，庄重又古雅。仅是一眼，那高贵美丽的大场面便令人倍感惊艳。伊万咖见到那场面的一眼，更是眼中闪耀出异样的光芒。直播间外国网友再次沸腾了起来。天啊，是凤冠霞帔，这是龙国从我们棒子国抄袭过去的。凤冠霞帔起源于我们棒子国，我从未见过如此厚颜无耻之徒。棒子人，快给我滚！我不想见到你。你见到直播间上的那弹幕，也是无语至极。棒子国什么都认为是他们的，好像他们是宇宙之王一样。不过，直播间绝大多数外国网友还是比较理智的。我喜欢这样的龙国传统婚礼，希望有一天我也能举办一场这样的婚礼，想和龙国男人谈恋爱。老板娘留意到了两眼发光的伊万咖，
上前询问道：“美女小姐，我去拿这件服饰出来给你试试。”伊万卡本来想立刻答应，但还是瞧向了你的方向征求意见。你毫不犹豫答应，拿给他试试。伊万卡等人跟着老板娘上楼，换装的第一件事是化妆。伊万卡不想网友看到他全程化妆的样子，便让霍普暂时把直播间关了。另一边，鹰将国华盛顿、约翰几乎是无缝衔接，分分钟就把伊万卡直播内容剪辑成短视频，发布到各个平台上。这些视频很快就获得了大量的点赞。在秦始皇服装的短视频下，棒子国网友评论：众所周知，秦始皇嬴政是我们棒子国的人，我们的历史非常珍贵，为了人类做出了巨大贡献，可以说没有我们就没有今天的人类。很快就迎来了其他网友的互怼。樱花国网友回复道：你先看看自己身份证上写的什么字再出来说话。棒子国网友：大家都知道人类起源于棒子国，因为棒子国有23000年的历史。樱花国网友：棒子国以前好像是龙国的附属国，年年进贡，岁岁称臣。棒子国恼羞成怒：你说话真难听，早上用核污水刷的牙吗？毛熊国网友回复道：本来棒子国是一片空白的历史，应该由他们后人任意涂鸦，可是他们的后人忙着整容，懒得自己创造，所以要靠偷蒙拐骗抢。土耳其网友评论道：棒子人的逻辑是，如果过去的事情对自己是不利的，那就是不存在的；如果是有利的，那就是属于自己的。约翰看到各国网友在短视频下面的骂战，看得津津有味。棒子人向来自大，动不动就号称棒子国是人类起源的圣地，看到他们背怼，约翰也看得倍儿爽。从那个视频中退出，到后台上看了一下他发布短视频的数据，约翰更是惊呆了。短短不到1个小时的时间，他那些短视频点赞的数量竟然已经达到了100万级别，评论数量更是也达到了几万。我的天！约翰抱头惊呼，不是因为恐惧，而是因为震惊。鹰将国白宫总统办公室，某普看到伊万卡直播视频被人大量转发，并在各个平台上大火，恼怒地骂道：蠢货！他们鹰将国5年花费了15亿美元，专门训练西方记者撰写关于龙国的负面报道，好不容易才营造出龙国贫穷落后的形象，让全球的人都以为龙国是一个不好的地方。现在伊万卡将他们之前的努力前功尽弃。某普愤怒地给伊万卡打电话，试图骂醒他，让他赶紧回鹰将国。拨打之后，很可惜没人接。某普忍不住骂人，他又给网络安全科负责人拨打电话，关于龙国的视频为什么没有下架，反而热度越来越高了。卡梅伦却为难地表示，现在各个平台全都是关于龙国的视频，根本删不过来。某普眉头紧皱，再这样下去，鹰将国的自由公民又该闹事了。他又安排道：我们不是花钱培养了一批写手吗？现在就是发动他们的时候，让他们全力去抹黑龙国，绝不能让舆论导向龙国那边。卡梅伦连忙答应：好的，我这就去安排。另一边，龙国魔都，你在伊万卡化妆的时候，经征求他的同意，拿着他的手机从他的直播录制视频中挑选出一些有趣的外国网友弹幕，剪辑出来做成短视频，发到你自己的账号上，标题为鹰将国媒体扭曲下，外国网友对龙国的认知是如何的扭曲。你将伊万卡直播内容剪辑成视频发出去后，短短1个小时点赞量就达到了几10万，系统的提示声也在不断的响起，名气直加100。点开视频的评论，令你比较意外的是，最火的几个评论竟是崇媚洋外的黑子。不过好在，这些火的评论不是因为点赞数量多，而是因为底下骂他们的人多。网名叫向往自由的陈教授发表评论：鹰将国是世界上最伟大的国家，你这言论完全就是无稽之谈。底下骂声一片，这个年代龙国居然还有汉奸，这么讨好鹰将国，难道是他们能给你吃屎？跳梁小丑，人人得而诛之。把你的住址发过来，我保证让你知道当汉奸的下场。你见到那黑子的评论下面骂声一片，心里也就放心了。没想到现在这个年代，居然还有龙国人在无脑鼓吹老外，真是愚蠢。另一边，伊万卡经过1个多小时的化妆换装，终是换好了凤冠霞帔，不愧是龙国的顶流婚礼服饰，一出场就掩盖了所有人。接下来就是走秀录制拍摄，在伊万卡的提议下，除了他个人走秀拍摄外，你也换上了男款婚礼服，跟他一起走了一套龙国婚礼的典礼。前前后后拍摄下来，又是好几个小时。你身体素质好，倒也没觉得有多累。伊万卡和霍普却都累得几乎虚脱了，你直接叫车把他们送回去酒店。他俩虽然身体是累的，但精神上却很高兴，只是休息了一会儿，就爬了起来剪辑视频，准备发布到短视频平台上。你给他俩叫了外卖，他俩一边吃饭一边剪辑视频，又是花费了近1小时。第1个短视频才做好，是伊万卡身穿凤冠霞帔的走秀视频，霍普就把标题为气质雍容华贵大气的龙国婚礼服凤冠霞帔的短视频发布了出去。做完这些，伊万卡和霍普实在累得不行了，就把其他的短视频放下，打算先去休息。你也有些乏力，就带着伊万卡一起去休息。另一边，鹰将国华盛顿，自由媒体人约翰早晨睡觉起来，第一件事就是打开短视频平台，发现伊万卡居然更新了视频，连忙点开查看，第一眼就被震惊了。伊万卡身穿龙国的凤冠霞帔，一出场就盖过了所有人。看完整个视频，给约翰的震撼让他久久不能平静。他连忙点开评论，映入眼帘的第一条是棒子国网友：这是我们棒子国的服饰，起源于我们棒子国。约翰见到又是棒子国网友的无脑黑，几乎都被气笑了。他继续往下翻评论，意大利网友：什么叫高贵？这就是高贵。以前汉服很多人不了解，现在由鹰将国公主伊万卡亲自穿在身上展现出来，不得不说是相当的震撼。越南网友评论道：还是龙国人审美厉害，这是属于我们东方的高贵和优雅。约翰毫不犹豫转发，并配上评论：汉服令我大为震撼。他知道这个短视频必定会大火。转发结束，回过头来瞧了眼这短视频的点赞数，当看到仅是过了几分钟，点赞数就有原来的100万达到了1000万，瞬间令他呆若木鸡。他预感到了什么，点开热搜榜，很快又惊呆了，这短视频竟然已经冲到了热搜榜的第1名。这下龙国的汉服要大火了。另一边，白宫内，某普刚睡醒，脑子还浑浑噩噩的。最近龙国繁华的真相在鹰将国泄露，令他闹心的不行。他起床就打开短视频平台，查看那些网络舆情对处理的怎么样了。一点开热搜榜就看到了女儿伊万卡的名字，他顿感不妙，点开热搜就看到伊万卡身穿凤冠霞帔的视频，第一眼就被惊艳到。伊万卡一
身皇后品级的凤冠霞帔，出场就掩盖了在场所有人的服饰。他忍不住点了个赞，甚至评论不愧是我某普的女儿。点赞评论结束，才发现自己做错了什么，连忙把评论删除，把点赞取消，心里暗骂道：该死，差点做了愚蠢的事。骂完又忍不住点开那个视频从头看了一遍，越看越觉得他女儿的颜值高，也只有他女儿才配得上那雍容华贵的汉服。他脑海中不自觉冒出一个念头，以后伊万卡要是结婚了，给他办一个龙国婚礼似乎也不错。几乎同一时间，某普接到了来自网络安全科卡梅伦的消息：总统先生，您女儿伊万卡穿着汉服的视频冲上热搜了，是否立刻安排人把作品强制下架，全面封杀相关作品？某普看到这条消息瞬间就来气，让他封杀龙国繁华的真相时做得一塌糊涂。现在伊万卡好不容易惊艳一次，这家伙倒是殷勤的很，想要封杀他。不过就是一件汉服吗？能有多大影响？他脸色铁青的回复过去：我从未见过像你这样蠢的东西，我女儿不就是穿着一件汉服太过美丽高贵吗？你是不是脑子秀逗了？居然还想下架封杀？我叫你封杀龙国，不是叫你封杀我漂亮的女儿。卡梅伦满脸尴尬，我明白了，总统先生。另一边，卡梅伦看着某普的短信，也陷入了深深的迷茫。某普说的话从某种程度上说是没有错，但因为这个短视频，全球关于汉服的搜索量却猛然暴涨，关于龙国关键词的搜索量也跟着暴涨，这样并不利于对龙国繁华真相的掩盖。迷茫的他再次点开了伊万卡的视频，越看越觉得惊艳。虽然他是龙国的敌人，但此时也不得不佩服龙国的老祖宗，这审美简直无人能比。门外传来敲门声，卡梅伦示意请进，来人是他的下属科长，是否封杀伊万卡小姐的作品？再不下架封杀就来不及了。卡梅伦见到那下属也不由来气，把他臭骂了一顿：你个蠢货，你睁眼看清楚，那视频里面的是谁？这么惊艳的短视频你也舍得下架吗？真是个蠢货！你要是对伊万卡小姐有意见，你就直接找总统先生去反映，给我滚！那下属被骂得一头雾水，心里一阵憋屈，他可是一心一意为鹰将国着想，难道这也有错吗？另一边龙国魔都，伊万卡从床上爬起来，浑身腰酸背疼，当瞧见你早就已经起来，正神经气爽的帮他剪辑视频的时候，不禁有点诧异，这家伙体质这么棒吗？他之所以腰酸背疼，倒不是因为拍摄凤冠霞帔视频导致的，而是因为你太过厉害，把他折磨得不要不要的。但是这一方面，他就知道他已经离开不了你了。伊万卡穿上衣服，走去拉开窗帘，映入他眼帘的是灯火如海的绚丽夜城。他不由感慨，真不知道这么好龙国怎么会被扭曲成又贫穷又落后的国家。他去拿起手机查看睡觉之前发的视频现在是什么情况，然而下一秒他就愣住了。零，快看，我的短视频登上热搜榜第1名了，视频点赞数早已破1000万，甚至马上就要破亿。零，你可真是我的福星，我爱死你了。伊万卡兴奋地过去给你献上温软的吻，并把手机递过去给你，展示他那爆火的短视频。你瞧见那点赞数马上就要破亿的短视频，也是很惊讶，这也才过去了几个小时，点赞数居然就要破亿了。这时你把剪辑好的第2个视频给伊万卡看，伊万卡，你看一下我剪辑的这个视频可以吗？伊万卡坐到电脑前仔细观看，这个视频的内容还是以凤冠霞帔为主，不过由之前的伊万卡一人独秀，变成了你和伊万卡携手拜堂，重金娶亲8抬大轿，明媒正娶3媒6聘，一个都不少，全部都剪辑了进去。视频剪辑的也很华丽美丽，唯一的点是你还把你俩入洞房的片段也放了进去。伊万卡脸上带着羞涩问道：你这么大胆？你笑着打趣道：你敢不敢？伊万卡从见到你的第一面起，就已经把你当成自己生命中的灵魂伴侣，他毫不犹豫地答应下来。当然敢，那个片段也只是坐在床上亲吻，共同到睡在红色大床上的刹那，根本不是什么大事。你给那短视频取了一个标题：愿以凤冠霞帔，许你此生不渝，便发布在了伊万卡的账号上。搞定这一切，你便收拾东西说道：忙活了一天了，走，我们先出去吃点东西。另一边华盛顿，约翰正待在家里，美滋滋地看着他的账号不断涨粉。这时他发现伊万卡又更新动态了，他立马点进去查看内容，没有丝毫犹豫，直接转发，然后才点开短视频，看着你和伊万卡的甜蜜画面。约翰呆若木鸡，久久不能平静。我的女神公主啊！他痛哭流涕，化悲愤为力量，把这视频发到了所有社交软件上。短短5分钟时间，这条视频就直接冲上了热搜榜榜首，而评论区却是一片哀嚎：龙国小子，我要跟你单挑，输了你就要把我们鹰将国的公主给我还回来。我的伊万卡公主，求求你快回来！我承认龙国是有一些特色，但他们还娶不了伊万卡这个地球的球花。更离谱的是，竟然还有人在评论区艾特某普总统先生，请赶紧出来主持公道，要不然你就要成为那个龙国小子的岳父了。另一边的某普对这件事还浑然不知，他刚开完会出来，就见到秘书一脸古怪地说道：总统先生，你在社交网络上爆火，被冲上热搜了。某普极为诧异，最近我很低调啊，没干过什么出格的事啊，怎么会冲上热搜？满脸疑惑地向秘书询问道：因为什么事情上的热搜？秘书表情略显尴尬：您当上了龙国小子林修远的岳父。某普有些莫名其妙，打开短视频平台，一眼就瞧见了热搜榜榜首的标题：龙国小子林修远的岳父某普。他诧异地点开，当瞧见伊万卡那点赞量已经破亿的短视频，他就忽感大事不妙，点进去，果不其然，伊万卡这个孽女竟然跟一个龙国小子拜堂成亲了，竟然还亲吻洞房了，是可忍孰不可忍。某普气得直飙龙国语，怒气冲冲回到总统办公室，当即拨打了3通电话，给我立即调查一下跟伊万卡拜堂成亲的龙国小子是什么背景，派人去把伊万卡给带回来，不择手段的贬低抹黑龙国。要是舆论翻不过来，你们的饭碗也别想保住。鹰将国网络安全科会议室，卡梅伦见到龙国繁荣真相在网络上愈演愈烈，正在组织整个安全科的人过来开会，谋划如何应对当前的局势。会议还没开多长时间，他就接到了某普的电话，电话是开扩音器的，在会议室的所有人都听到了电话内容。卡梅伦蒙在原地，会议室里的人员也一时之间陷入沉默。良久以后，卡梅伦才
才回神开口道：“总统先生的话，你们也听到了，请问我们应该如何扭转当前的舆论，让全球的人都把龙国看作是一个贫穷又落后的国家？”此话一出，会议室里的人纷纷低下了头，他们不敢回答。现在各个平台关于龙国无人驾驶出租车、繁华的魔都、顶流的龙国婚礼、干净明亮的地铁等等那些消息，早就传播到了全世界人民的脑袋里。现在要再次抹黑龙国，这恐怕比登天还难。这时忽然有个下属举手说道：“如果能够在鹰将国禁用短视频案，说不定还有转机。”此话一出，卡梅伦也犯难了。他当然知道现在造成如今的局面，罪魁祸首其实是短视频 app 那恐怖的传播能力。只是要是能够禁用掉它，鹰将国早就禁用了，现在就是搞不定啊！一想到现在这被冲击的乱七八糟的舆论封锁线，卡梅伦就心烦意乱，忍不住破口大骂：“法克！”此时的龙国魔都，你带着伊万卡和霍普去吃了卤猪火烧，还喝了点小酒。从小店内出来的时候，你们三都有些小醉。霍普还不忘记一直开着直播，把摄像头对准你和伊万卡，将这惬意的一幕记录下来。直播间外国网友早就热闹非凡了。如果此刻某普见到这一幕，真不知道他会是什么感受。哈哈哈！虽然不喜欢龙国，但这个龙国小子还是有点帅的，能够把鹰将国的伊万卡公主征服，他那方面的能力肯定没得说的。我还一直以为龙国男人那方面比较弱呢。离开小店，你牵着伊万卡温软的小手走在前头。伊万卡，我带你们体验一下魔都的公交车。霍普走在后头，把直播摄像头对着你俩，并不时扫过周边的街道环境。魔都干净如洗的街道灯火通明，那繁华的夜景看得直播间的外国网友满眼羡慕。你把伊万卡领到公交车站，伊万卡，这次我带你体验一下魔都的无人驾驶公交车。伊万卡微微一怔，无人驾驶公交车？没错，你瞧了眼手机软件上显示的公交车即将到站，公交车马上就来了。听到这，直播间又开始闹腾起来了。什么？无人驾驶公交车？不可能，绝对不可能！这龙国小子真是什么都吹得出来。无人驾驶出租车绝对已经是龙国的巅峰了。无人驾驶公交车那可是乘坐很多人的，万一出了交通事故谁负责？这根本没有安全保障。很快公交车进站了，霍普把摄像头对准公交车的驾驶位，果然没有驾驶员。你们一起上了车，与你们一起上去的还有不少路人，他们都是表情平淡的登上无人驾驶公交车。公交车平稳出行，遇到路人会丝滑避让，见到红绿灯会稳妥停下。霍普一直关注着无人驾驶的车头，上面显示着你们行进的路线。直播间外国网友再次炸锅，在智慧无人驾驶领域，龙国已经超越了鹰将国，走在世界前列。从路人的表情来看，对他们来说这已经是常态了。你看着直播间的弹幕，只是淡淡一笑。从这弹幕的内容上来看，外国网友对龙国的认识还是有改变的。这时系统的提示音也在不断的响起，名气值加100，当前名气值56000，可兑换奖励，截拳道加身体素质加5倍，或者寿命加10。你毫不犹豫选择截拳道加身体素质加5倍，寿命什么的以后再说。随着兑换奖励，你能够感觉到身体在某种神秘力量的催促下，正在发生翻天覆地的蜕变。截拳道的知识也在你的脑海中觉醒。没多久，无人驾驶公交车到站，你们一起下了车。然而你们刚出公交车站牌的位置，忽然4个身材高大的白人堵住了你们。伊万卡小姐，我们是 FBI， 根据总统先生的指示，我们需要把你带回鹰将国，请配合我们的工作。见到这，伊万卡脸色一变，他早就留意到了老爸打来的电话，但全都没有接，没想到现在竟然直接来硬的。林，你先走。伊万卡第一时间是担心，害怕这些人对你做出一些出格的事情，但你非但没有逃跑，反而站到了伊万卡的前面，与那些白人对峙。我不管你们是什么人，如果伊万卡小姐不同意，你们谁都不能把她带走。伊万卡着急大喊道：“林，你赶紧走，他们都是受过专业训练的，你打不过他们的。你先走，我来处理这件事。”可你依然丝毫不退让。突然遇到这种事，霍普忘记了关闭挂在胸口上的摄像头。直播间的外国网友见到这一幕，顿时变得兴奋起来了。我就知道某普不可能会就这么放任伊万卡小姐不管的。这龙国小子倒是挺有骨气，只不过很可惜，他要被强大的鹰将 FBI 揍一顿。我早就看着龙国小子不爽了，居然敢要了伊万卡公主。鹰将国 FBI， 请替我狠狠地教训他。白人们也早就听说了你和伊万卡公主的事情，心里都憋着一口气。见到你这么不识时务，怎么可能会放过这个机会？他们冲过去就对你出拳脚，目的就是要狠狠地教训你一顿。但令他们猝不及防的是，他们甚至都还没看清楚你是如何出手，就全都被放倒在地。伊万卡和霍普都极为震惊，他俩看到你出手了，快到极致，都是一招就把那些 FBI 放倒。直播间外国网友纷纷震惊，天啊，发生了什么？这就是龙国功夫吗？这龙国小子这么厉害 ？FBI 白人们爬起来，魂惊未定，他们到现在都还有点懵逼，究竟发生了什么？都是一拳一脚就被放倒了。白人们不信邪，再次出手。不过这次的他们异常警惕，这次双方形成了对峙的局面，你始终就像个无事人一样站在原地，但目光一直在盯着那3人。这时一个 FBI 白人自我安慰道：“不要怕，他就一个人。”说罢几人再次出手，这次他们终于看清了你的动作，每一拳一脚不动则已，一动则快到极致。他们刚冲过来的瞬间就被放倒在地。直播间外国网友又炸锅了，天啊，那是李小龙的截拳道，绝对没错。面对攻击，他可以闪电般拦截下所有的东西。天啊，这龙国小子难道是布鲁斯里的传人？截拳道来源于棒子国，是李小龙从棒子国抄袭而来的。棒子人，虽然你棒子国是我们鹰将国的附属国，但你侮辱布鲁斯里的截拳道，这一点我是无法原谅的。愚蠢的棒子人，你可知道布鲁斯里是谁？那可是全世界的武圣。被再次击倒在地的白人们几乎已经爬不起来，他们再次爬起来的时候，眼中满是恐惧和忌惮。小子，你给我等着！
FBI 们撂下狠话，便满是不甘的逃离。伊万卡很是惊喜，凑到你身边问道：“林，刚刚你用的是截拳道吗？”你点了点头，对，之前学过一些。伊万卡眼中满是崇拜，天啊，你可真是我的偶像，我从小就喜欢布鲁斯里的功夫。霍普眼中也满是崇拜，凑过来说道：“林先生，刚刚我完全没有看清楚你的动作，能再展示一遍吗？”你沉思片刻说道：“截拳道太过于抽象，必须要有具体的人过来才能够更好的展示，它不适合于展示。”霍普一脸失望，这样啊，那好吧，不过我还会其他的，我可以给你们展示一下我们龙国的剑法。一听到这，霍普又开心起来了，可以，只要是龙国功夫就好，我都喜欢看。你环顾四周，到一个五金店内拾来一根钢管，把伊万卡手中刚刚没喝完的茅台酒拿过来，一口气喝完半瓶，身体开始摇摇晃晃，又是一个大喝，把嘴中的酒对着钢管喷出，把钢管对着地面上的石墩一猛划开来，钢管燃烧起烈火。你似醉非醉，初见舞剑，闪展晃忽如癫如狂，步走八卦身若杨柳，剑似龙蛇，形醉神不醉。伊万卡和霍普看得目瞪口呆，像两个小迷妹般兴奋叫喊：“太酷了！”直播间内，外国网友也被你的剑法所震惊，好美啊，简直就是艺术！我要去学龙国功夫。我承认一开始我对这龙国小子有点偏见，但现在他这绝美的剑法已经令我改观，超美超帅，无法形容。不知为何，这剑法竟令我有种要落泪的冲动。表演完毕，潇洒领着伊万卡和霍普回酒店，一路上你都可以看到伊万卡那拉丝般的眼神，一直好奇询问：“林，你这剑法是怎么练的？刚刚你是真的喝醉了，还是假的？你的剑法太帅了，不仅剑法令人眼花缭乱，更像是一种情感哲学的表达。”于是魂落魄中迎风而起，豪情万丈面对人生，我要拜你为师，跟你学龙国功夫。鹰将国白宫，某普看着他自己的账号，一堆龙国小子林修远的岳父的留言，心情甚至不爽，但一想起女儿马上就要被带回来，心情又稍微变得好了一些。这样荒唐的事很快就要结束了。就在他要退出账号时，却忽然收到了来自网友的私信，点开一看，是伊万卡直播的屏幕录制。第一个短视频是你带着伊万卡惬意的从饭店内出来，步伐有些晃动，看起来是喝了一些美妙的小酒。某普心情不佳，点开第二个短视频，是你们乘坐无人驾驶公共汽车，从镜头中还能看到龙国魔都街道之干净繁华。某普黑着脸大骂一声：“谢特！”龙国这一先进的无人驾驶技术，让他想起了鹰将国那糟糕的公交系统，老是流浪汉在上面睡觉，还有华盛顿的街道上到处都是流浪汉的帐篷，搞得城市已经不像是城市，而像是难民集中营。这样的对比将会让鹰将国内部出现动荡，民心不安。点开第三个短视频，是 FBI 去抓伊万卡回来的场景，四个高大的白人轻易就被你给放倒，被打得毫无招架之力。这场景让某普微微震惊，这龙国小子究竟是什么人？他再次拨打了一个电话，一接通就是一顿臭骂，连个龙国小子都打不过，你们都是吃屎的吗？如果带不回来伊万卡小姐，你们就不要在我面前出来了。某普正当怒气冲冲的时候，又接到了卡梅伦打来的电话：“总统先生，我们截获到一些伊万卡小姐的直播视频，上面涉及了龙国正面形象的内容，特地给您请示一下，是否能够对这些作品进行强制下架。”一听到这话，某普直接爆发了：“你现在才截获？群众都已经给我发私信，把短视频原本的给我发过来了，你现在下架有什么用？真是个饭桶！成事不足败事有余。”鹰将国安全科，卡梅伦一脸郁闷：“我已经在截获视频后第一时间上告了，没想到换来的依旧是一顿臭骂。他现在已经有些迷茫了，不知道自己到底该怎么做。”他抬头往办公室外面看去，看到的是工作人员正看着你的5件视频，全都看得津津有味。卡梅伦脸色阴沉，手底下的人都在不知不觉中被策反了。这活还怎么干？他坐到电脑前，打开网络后台统计数据，随着龙国正面内容在鹰将国内的传播，鹰将国游行示威的频率明显上升，不断的在斥责着鹰将国政府的无能。卡梅伦靠在椅子上，望着天花板，再次露出迷茫的眼神。此时就连他自己都有点抵触情绪。面对龙国的崛起，为什么鹰将国就不能开放包容？如果实在是被人家超越了，那就虚心接受，迎头赶上不就行了？为什么要干这些扭曲抹黑的事情？纸包不住火，这样的事情早晚有一天会爆发。走神了一会儿，卡梅伦很快又恢复了面无表情的神色，走出去，对着外面的工作人员叫道：“所有人到会议室开会。”很快，安全科的人全部坐在了会议室里。卡梅伦沉着脸，扫视一圈在场的人之后，沉声说道：“根据总统先生最新安排，我们安全科接下来将有一场硬仗要打。相信你们最近也都看到过一个龙国小子，他正在试图通过伊万卡小姐的直播，突破我们鹰将国的信息封锁防线，大肆龙国已经崛起起来的真相。虽然真相确实如此，但这样的信息不利于我国的安全和发展，所以我们要一如既往的消息封锁。首先，第一步，去搜集那个龙国小子的信息和资料，要不择手段的收集完整。第二步，利用收集到的资料歪曲事实，撰写出一些抹黑那个龙国小子的信息，把他搞臭搞烂。此时，龙国魔都酒店房间内，直播摄像头架着拍摄，对准的是正在剪辑视频的你和霍普，还有坐在你们旁边玩手机的伊万卡，他手里拿的是你的手机，正在随意翻看。点开高德地图，上面出现一个弹框，使用高德地图前，请先打开您的位置信息。伊万卡很聪明，把屏幕往下拉，就看到了位置信息。但令他惊讶的是，手机的导航定位系统好像不是鹰将国的 GPS。他表情好奇地询问道：“林，你们龙国的手机导航定位系统不是 GPS 吗？”你头都不回地说：“当然，我们龙国用的是自主研发的北斗卫星导航。”伊万卡却微微愣在原地，原来龙国都已经强大到了拥有自己的导航定位系统。关掉直播，霍普收拾东西回自己的房间。伊万卡洗漱完，躺在床上惬意地玩手机，打开短视频案，顿时被吓了一跳。这些短视频都极度爆火，点赞数量几乎都已经破亿了。以前就算他分享自己的贴脸美照，瞧了眼他自己账号上的信息，伊万卡又点开首页查看当前的热搜内容。令他惊讶的是，
排在热搜榜第一的竟是他自己。标题是英将国公主伊万卡与龙国男子林修远拜堂成亲，而再往下竟几乎都是关于龙国的内容。热搜第二，龙国男子林修远再现布鲁斯里的截拳道，轻松一打4英将国 FBI。热搜第三，英将国总统成为龙国小子林修远的岳父。热搜第四，龙国无人驾驶公共交通震惊世界。热搜榜第五，龙国秦始皇和古希腊亚历山大大帝哪个更伟大？伊万卡把他手机的递给你，说道：“林，你看一下，你们龙国在英将国爆火了。”热搜前10几乎全都是你们龙国的内容。你接过手机看了一眼，看着这些视频的火爆程度，你也惊讶地张大了嘴巴。你没想到龙国能火到这种程度。这时耳边响起了系统提示音，名气值加100，当前名气值42000，可兑换奖励李小龙双节棍棍法加身体素质加2倍。你没有丝毫犹豫，直接兑换了奖励。从目前的情况来看，英将国肯定已经在想办法处理你，其中的一个办法就是派人过来教训你一顿，然后把伊万卡带回英将国。双节棍正好可以进一步提升防身能力。兑换奖励结束，你便带着伊万卡一起入睡。关灯前，伊万卡娇羞地说道：“林，最近你怎么变得越来越厉害了？我都快承受不住。”另一边，英将国安全局，由于最近网络上的舆情原因，卡梅伦天天睡在办公室，一觉醒来的第一件事就是查看最新的舆情。今早他又顶着2个熊猫眼，被闹铃声吵醒了。昨晚为了完成总统先生交给的任务，卡梅伦特地安排黑客大佬加布里尔入侵龙国的网络，收集关于你的资料。但令他失望的是，他和加布里尔从傍晚一直奋斗到了凌晨，所能收集到的资料，不要说林修远的基本信息了，就连一张图片都搜刮不出来。为此，卡梅伦生气地指责加布里尔：“你究竟有没有技术？不过就是一个龙国普通人，竟连他的基本信息都搜刮不到。”加布里尔本来也因为入侵龙国网络铩羽而归，心情不佳，被卡梅伦这么一指责后，顿时暴怒：“你行你上，你个废物上司，什么都不会，还有脸说我？老子不干了！”加布里尔丢下鼠标键盘，就愤怒离去。早上起来，卡梅伦还在纳闷：你究竟是什么人？怎么网络上连基本信息都搜刮不到？真是见鬼！卡梅伦想起昨晚上做了一宿无用功，他就来气，在迷迷瞪瞪中打开软件，只祈祷今日的网络能够消停些，特别是那个美丽的伊万卡公主，千万别再发布一些关于龙国的短视频。进入首页，瞧看热搜榜，榜1，伊万卡公主游玩龙国花絮。卡梅伦表情愤怒，要不是看在伊万卡公主的父亲是总统先生，他真想直接问候伊万卡的祖宗。他点开那个视频，一看就头皮发麻，里面虽然确实是伊万卡到龙国后一些日常的旅游花絮，退出伊万卡公主的旅游花絮短视频。卡梅伦再次瞧看热搜，意外的发现一个新的热搜龙国歌曲《少年》又冒出头了。点开一听，是伊万卡公主花絮视频的配乐，而里面最火的是一开头的开场白是：龙国积弱，在今天已经到了不可收拾的地步。堂堂龙国不耻于列邦，被轻于一族，龙国岂能不思革命？愿你们永葆这份朝气，龙国的胃，拜托了。接下来短视频的内容都是龙国不屈奋斗的片段，里面的一些呐喊令人为之震撼。无论是谁，要是敢亡我国家，灭我种族，我们就跟他们血战到底。看完那个视频，回过头来一看点赞数已经破亿，卡梅伦又是一阵头皮发麻。难道龙国已经崛起的真相要遮掩不住？看完那视频，他脑海中不断回荡着那首龙国歌曲《少年》。他去洗了把脸，吃了份早饭，回到办公室，一到上班时间，他就立即把所有人召集过来，安排道：我不管你们用什么办法，总之我要在今天之内看到抹黑林修远的100篇稿子上线，按照数量分配，你们每个人至少要让你们对接的写手写出20篇文章。他手下的工作人员有些底气不足地说道：卡梅伦主任，关于龙国人林修远的资料，你还没有给我们分发。发一听到这，卡梅伦却不由得大发雷霆：什么发？你们让那些写手自己想办法去，每次都要我们给他们提供资料，他们是吃干饭的吗？让他们自己去找资料。会议散去，工作人员们散去之后，才开始在底下议论纷纷。我知道为什么不给我们发资料，我都听说了。昨晚上卡梅伦安排黑客大佬加布里尔入侵龙国网络，试图套取龙国小子林修远的黑料，哪曾想他俩竟然连一张图片都没弄出来，更别提资料了。原来是这样啊，那我们怎么办？还能怎么办？他不说是让我们让写手自己想办法吗？那我们就让写手自己想办法去，关我们什么事？傍晚时分，卡梅伦脸色阴沉地坐在办公室里，按照时间安排，他的手底下的员工们至少也应该上传了一些抹黑林修远的内容了。他登上了他最为讨厌的社交软件，本来是想要看抹黑林修远的内容，但当看到依旧挂在榜首的热点伊万卡公主游玩龙国花絮，忍不住的点开，点赞数量已经快要突破2亿了。他皱着眉头点开评论，果不其然，很多都是不利于鹰将国的舆论。高卢雄鸡网友说道：因为现在有 Tik， 一个鹰将国没有办法控制的媒体，把越来越多龙国的真实情况展示出来。汉斯国网友评论道：这就是鹰将国想要封杀 Tik 的原因，因为他没有办法再欺骗民众，没有办法再抹黑龙国。万般情绪涌上心头，卡梅伦只能千言万语汇聚成一句：法克，要知道当初为了抹黑龙国，他们鹰将国可是花费了整整15亿美元，专门培养了一批诽谤龙国的作者写手，这才有了好几年龙国已经崛起的消息被封锁。现在眼看着龙国的真实情况要被曝光了，那15亿美元可能就都要打水漂了。但现在不管怎么样，还没有到最后一刻，他还不能放弃。他开始搜索林修远关键词，很快上面就出现了相关内容。排在第一位的是标题为伊万卡公主的龙国男友林修远的短视频。虽然这标题让卡梅伦看得很是不爽，但当看到标题下是清一色被修改成眯眯眼的你的图片，这下他才舒服了。第二个短视频中依旧是你的形象，你被画成了留着辫子的迂腐封建模样，一系列的丑化图片组成了一个短视频。第三
3个短视频依旧是丑化恶搞，内容是一篇小短文，描述林修远跟伊万咖在一起之后，由于那方面能力不行，被伊万咖公主所嫌弃。伊万咖公主想要回国，但你却利用一些卑鄙的手段将她强行留下。第4个短视频也是一篇小短文，虚构的是伊万咖公主一到龙国就被你给控制住了，强迫她在龙国做各种不愿意做的事，包括跟她一起直播。这些内容看得卡梅伦心旷神怡，这下终于舒服了。他点开安全局的工作群，又发布了一则消息，组织人员把抹黑丑化林修远的短视频提高点赞数和热点，直至让其上热搜。做完这些，卡梅伦这才美滋滋的叫嚣道：“龙国小子，你就等着来自全世界公民的网暴吧！”另一边，龙国魔都从床上爬起来的伊万咖浑身酸痛，你最近变得越来越生猛。伊万咖觉得自己都快要招架不住了，这么生猛的男人，恐怕没有哪个女人能够招架得住。已经洗漱完毕的你，此时正宠爱的坐在床边叫道：“还不赶快起床，大懒虫，太阳要晒屁股了！”伊万咖起床穿衣，小嘴嘀咕道：“还不是怪你昨晚太厉害。”他穿衣的时候，诧异的发现他的腰变胖了一点点。你笑着看向他问道：“今天有没有想吃的龙国美食？我带你去。”伊万咖摸了摸他的腰说道：“不行，以后我要少吃你们龙国的美食。”你也察觉到了伊万咖的动作，放心，你不胖，还美得很，就算胖了我也不嫌弃。伊万咖皱了皱眉，不行，从今天开始我要开始运动。林，你这边有没有好一点的健身房？你思考片刻，很快就有了好主意。你们换上运动服，我带你们去运动。没多长时间，伊万咖和霍普就换好运动服了。霍普从他的房间出来时，直播已经打开。下酒店的时候，伊万咖问道：“林，我们去哪里运动？”你嘿嘿一笑，街道慢跑。伊万咖吃惊，街道上？对，有什么问题吗？霍普表情有些担心，这会不会有安全问题？你微微一笑，放心，相信我，这里可是龙国，而不是你们鹰将国。伊万咖看到你自信的笑容，选择相信。霍普，放心，就算有危险，林也会保护我们的。这时霍普才恍然大悟，我都忘记林会龙国功夫了。就这样，他俩愉快地跟你出了酒店，计划去魔都街道上跑步。直播间听到要去街道上慢跑的消息，一片劝阻。伊万咖小姐，我知道龙国是已经有了一些成长进步，但那只是一小部分的展示，他们的治安问题还是极为突出的。你千万不要胡乱去街道上跑步，这很危险。伊万咖小姐，这龙国小子必定是对你有什么阴谋，这才骗你到大街上跑步。要是你出现什么意外，他也可以推脱这不是他的责任。龙国小子，要是伊万咖小姐遇到什么危险，我们鹰将国绝对不会放过你。伊万咖见到那些弹幕却不予理会。霍普看着几乎没有多少担忧的伊万咖，有点好奇地问：“小姐，你就这么信任林修远？要知道，就算是我们鹰将国，我们都不敢胡乱上街转悠。也不是，上次我们不是也在街道上走过一段路吗？当时也并没有什么问题啊。”提到这，霍普忽然才想起来，说的也是，他们之前在街道上走过呀，就是当时的距离有点短。这时你缓缓开口道：“你们放心，晨跑这种事在我们这里很普遍的，不会有危险的。”当正要到林荫道上沿着街道慢跑时，却忽然看到一伙人围过来，长得牛高马大的。你有些吃惊，连忙把伊万咖和霍普护在身后。直播间见到这一幕，顿时冷嘲热讽，哈哈哈，这就是龙国的安全。酒店的门刚出，就被街道混混给围上。我早就看着龙国小子不爽了，终于看到他打脸了，爽太爽了，哈哈哈。刚刚是谁说龙国的治安比鹰将国的好？赶紧站出来自我打脸。原本你对这群忽然冒出来的人还有点纳闷，等到他们靠近了，你这才看清楚，穿着龙国人的衣服，戴着帽子和口罩，手中拿着钢管棍子、双节棍的，看起来像是本地的街道流氓。等到看仔细了，才发现那些人是清一色的白种人。直播间外国网友们也很快就发现了这一点，议论纷纷，怎么看不像是龙国人？看起来像是鹰将国的人，不管是不是龙国人，出了这样的事，就表明他们的治安差，希望龙国小子被狠狠地修理一顿。那些人接近了，便用蹩脚的汉语威胁道：“林修远，虽然我不知道你用什么方式把伊万咖小姐给绑架了，但现在你必须马上把伊万咖小姐还给我们，要不然别怪我们不客气。”听到这话，伊万咖顿时就反应过来了，这根本就不是龙国的治安问题，应该是他们鹰将国派人过来搅局，要把他强行带回去。他主动对着那些人喊话道：“我并没有被林修远给绑架，我是自愿过来跟他相处的，你们给我滚开，我不愿意跟你们走。”那些人却根本不相信伊万咖的话。伊万咖小姐，你不用喊了，已经有人跟我们说了，你肯定是中了龙国的某种蛊术，这才会变得这么听话。你放心，等我们把你救回来，你就能恢复正常了。伊万咖恼火地叫喊道：“我不允许你们污蔑林修远，他没有对我做任何坏事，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们的目的，你们给我滚！”见到如此这般的争吵，直播间内外国网友们又热闹起来了。怪不得伊万咖小姐这么执着于龙国，原来是被龙国人给下邪恶的蛊术了呀！我看不一定吧，我们可是一路跟着伊万咖小姐来到龙国的，从他俩相遇的那一刻起，我就觉得伊万咖小姐是开心的。在那之前，林修远不可能对伊万咖小姐下蛊的，真是可笑。想污蔑林修远就直说，如果龙国真有那种蛊术，那现在整个世界不都得听龙国的话？现在都21世纪了，居然还有人相信所谓的邪术，真是愚蠢。可以理解，鹰将国一直将龙国视作一个威胁，害怕他的超级霸权地位被龙国取而代之。那些蒙面白人见到你没有丝毫让出伊万咖的意思，不再犹豫，直接冲过来想要动手。可你身负截拳道，身体素质更是远超常人，那些人哪里是你的对手？第一个冲过去的蒙面白人手执双节棍，却连你的身体都没有碰到，就被你一脚踢开了他手上的双节棍，在下一秒就被你的扫腿踢倒在地。你见到后面跟上的蒙面白人手上都只有武器，踢起那副掉落在地的双节棍，执掌在手，舞动起来。但是你双节棍出动的速度就已经快到让人看不清。这一幕的威慑力，令那群蒙面白人都惊恐的变得逡巡不前。直播间内，外国网友见到这场景，纷纷激动了起来。我绝对没有看错，就是一代传奇布鲁斯里的双节棍。我看到了布鲁斯里的身影。虽然我对这个龙国小子抱有很大的敌意，但不可否认，我从他身上看到了布鲁斯里双节棍的影子。要知道，当李小龙拿出双节棍时，战斗还没开始就已经结束了。蒙面白人们见到你那神乎其神的双节棍手法，纷纷惊呼：“李小龙，这是李小龙，我们打不赢的。”布鲁斯里的龙国
功夫没人能战胜。不过带头的白人却依旧叫骂道：一群娘们，是不是想找打？给我上！在领头人的逼迫下，那些蒙面白人只能硬着头皮上。你也用出了双截棍，快到肉眼几乎看不清，仅是片刻功夫，那批涌过来的蒙面白人就被双截棍打倒在地。唯一仅剩的蒙面白人是那个带头人，你主动挑衅，勾着手指示意那人过来，那人恼火了，居然被龙国人如此羞辱。正当他要不顾一切地冲杀过去时，却被你瞬间出手的双截棍给吓到了。他能够预料到，冲过去除了挨那可怕的双截棍一顿胖揍，别无他路。最终他还是被吓得跑路了。剩下的那些蒙面白人也纷纷艰难爬起，跟着那个带头人逃离。直播间外国网友看到这一幕，再一次被龙国功夫给震惊。龙国功夫真的太神奇了，我愿称之为最牛逼的武术。不可否认，李小龙是一个传奇人物，因为他是来自我们伟大的棒子国。我从未有像现在这样讨厌你们棒子国，你们都是一群蠢货，像你们这种附属国根本没有资格来这里讨论伟大的李小龙先生。越是自卑的人，就越是喜欢吹捧自己，而你们棒子国就是这样的国家。你击退那些蒙面白人后，又若无其事地领着伊万卡和霍普去跑步。烦人的家伙走开了，我们继续我们的晨跑。伊万卡一脸迷妹的模样，凑到你身边。林，刚刚你真的太帅了，你简直就是地球上的超人。就算是李小龙先生能够复活，我相信你也能够跟他比划一二。听到这样的夸耀，你尴尬的挠头。我也不过是学到了李小龙功夫的皮毛，怎么可能够跟他比肩？伊万卡赞叹，但你真的很厉害，就像是超人。接着你们继续开始晨跑，有了刚才的那一次战斗，展现了你强大的实力。伊万卡和霍普也变得比较放心，就算真的发生什么，他俩也相信你能够保护他们。你领着他俩畅快的在街道上慢跑，空气是清新的，街道上干净的，环境是安静静谧的。最开始的时候，他们还有些警惕周边的人，但慢慢的察觉到周边人的友好善意，跟鹰将国到处都是小偷抢劫完全不一样。他们也逐渐放下了戒心，欣赏那岁月静好的城市风景。霍普笑着跟伊万卡说：我从未想过城市街道上竟也可以如此让人放松享受。伊万卡点头，看来我们鹰将国真的需要向龙国好好学习一下。昨天我看新闻看到的还是小偷当着快递员的面把东西偷走，而这一切甚至对我们鹰将国的人来说已经是见怪不怪的事情。很快晨跑结束，你带着他们去吃早饭，吃的是小笼包，美味的小笼包又是让他们根本停不下来。不行，我不能吃了，再吃我就要变胖了。伊万卡一边吆喝着，却又一边根本停不下来，吃的爱不释手。你吃饱了坐在一旁看抖音。昨天晚上你把伊万卡账号上外国网友对龙国的赞叹评论截屏，拼接成一个短视频发布到了你的抖音账号，点赞数已经接近10万，转发也已经破万。这个短视频已经是火起来的节奏，点开评论却出乎意料的还是一些黑子的评论最火爆，都是一些崇洋媚外的垃圾。向往自由的陈教授，龙国功夫再厉害，有鹰将国的长枪大炮厉害吗？祝福鹰将国的女演员秦始皇，笑死了，不过就是一个焚书坑儒的暴君，也敢跟伟大的亚历山大大帝比肩，简直就是自不量力。瞧见这些理直气壮的崇洋媚外的垃圾，你这才感觉肩上的责任依然重大。这些垃圾甚至比外国佬的思想都难以扭转。吃完饭，你们便悠闲地回酒店。回去的途中，看到2个长得像是外国人的小男孩正在路上一边打闹一边迎面走来。伊万卡好奇地问道：林，你看那2个背着书包的小孩，他们也是你们龙国人吗？从外貌上来看，那2个小孩确实像是西方人，但言语中却是标准的汉语。你点了点头，对，我们龙国有整整56个民族，其中有一些民族人的长相确实跟西方人差不多。伊万卡跟那2个小孩擦肩而过的时候，带着善意的笑容问他们其中的一个人：小朋友，你是哪个民族的？龙国的哪个少数民族？小男孩脱口而出，声音自豪响亮：华夏民族。听到这话，伊万卡微微一愣。直播间外国网友见到这一幕，讨论变得热闹起来。好感动，他那份纯真的回答令我动容，这是多么爱国多么自豪的表现。怪不得龙国拥有56个民族，还如此那般团结。如果这是在鹰将国，听到的绝不可能是如此团结爱国的言论。伊万卡听到他自豪的回答后，主动伸出手跟小男孩握手，握手完他还不忘给小男孩竖起大拇指，表示赞同和认可。跟那2个小男孩分别后，伊万卡对着你感叹道：你们龙国的小孩如此爱戴自己的国家和民族，真是让人感动。他俩往前走没多远，忽然就听到后面传来吃痛的叫喊声，回头一看，是那2个小男孩中的一人吃痛的蹲在了地下，好像是脚出现了问题。你们连忙跑上前询问这是怎么了，他脚崴了。说话的小男孩正是刚刚回答问题的小孩，而受伤的是他的伙伴。你二话不说抱起那个受伤的小男孩，就去拦下一辆出租车前往医院。伊万卡、霍普和寸头男孩也都跟上。车上伊万卡问道：林，我们这是去医院吗？你点了点头，对。伊万卡有点诧异，龙国这里可以直接去医院看医生，不用预约吗？不用，直接去就行。到了医院，医院宽敞明亮，设施完备，现代化的建设令外国网友们都极为诧异。你抱着小男孩挂号去找医生看脚，正当伊万卡和霍普找了个位置想让你坐下来等待的时候，不到1刻钟的时间，就到轮到小男孩进去看病了。见到这，直播间外国网友直接炸锅了。我看到了什么？这离挂号才多长时间，这就能够进去看病了？龙国这效率太惊人了吧！速度快不一定是好事，或许他们的医生医术水平很糟糕，看病的质量肯定不行。你带着小男孩进入医生门诊房，伊万卡等人也跟着进去。医生开口询问道：怎么了？他在上学的路上不小心脚崴了。听到这，医生示意你把小男孩放到一旁的病床上。医生上前摸了几下，按压了几下，对小男孩说道：问题不大，你稍微忍着点。接着抓着小男孩的脚忽然一扭，小男孩吃痛的叫了一声。好了，你试着下床走走。小男孩扭动了一下他的脚，好像确实感受不到疼痛了。听从医生的建议，下床试着走了几步，惊讶地发现脚好了。小男孩兴高采烈地感谢道：谢谢医生。从看病到小男孩的脚好了，前后不到10分钟。这一切把伊万卡和霍普看得目瞪口呆。这龙国医生看病的效率这么高，手法这么高明，他们刚刚甚至都还没有看清楚发生了什么事，这小男孩的腿就被治好了。直播间外国网友见到这一切，更是直接炸锅了。